足少陰神經，從腳小指下邊開始，斜向腳底心，湧泉，出於舟骨粗隆下，現谷、照海、水泉、源內畫之後，太溪分支進入腳跟中、大中，上向小腿內，出窩內側，上大腿內後側，通過脊柱，會腸強，屬於腎，絡於膀胱。它直行的脈從腎向上，通過肝、膈，進入肺中，沿着喉嚨、頰舌根旁，通念泉，在體表的穴位、橫骨、大颌、氣穴、四門、中柱、方樞、雙曲、石關、陰都、腹通谷、幽門、部囊、神風、靈虛、神藏、鬱中、樞府。它的支脈從肺出來，絡於心，留住於胸中，接手厥陰心包經。